来，同学们自己看，我重点记这几个句式啊。插播一小通知，请各班班长现在到综合楼1楼领书。哎，夏冰你去吧。请各班班长现在。等等，你一个女生不好吧？找个男生帮你吧。雪梨，你去吧。哎，老师，我脚痛，不太方便去搬书。古力，你去吧。好。老师，我落枕了，我痛。邵文，头痛。怎么班里面一个正常男生了是吧？不成，你又哪痛啊？啊，没有啊，我哪都不痛啊。那你陪夏冰一起去。啊，行。好了，别咳了。一个个都藏不住事儿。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结束了，毕业了！恭喜大家进入人生的下一阶段，都把行李跟书收拾收拾。希望大家这3年里没有遗憾了啊！这是陆程，跟咱们一个年级的。陆程，好难的名字啊，因为名字经常排在年级前几位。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我叫夏冰。陆程，你准备选什么科呀？你呢？我应该选立正生吧。啊，这个学霸肯定学物化生呀！别乱说，我还没决定好学什么。新班好像只有几天，可以做你同桌吗？当然可以，你怎么也选了立正生？我对经济学比较感兴趣。年级决定重新分班，也是考虑到后天的水平的一个固定。我怎么办？我问你随时来找我，我们一起在。真的。那我经常回来找你玩啊。剪刀石头布。真心话还是闹冒险？真心话吧，现在有没有喜欢的男生？啊？哟，你俩怎么还真是上了？在外面上了，今天去拿一下啊。我也帮你拿。他刚刚是也看我了吗？陆程，夏冰，我们也看张图照吧。好。这张给你，还是加油。好啊，是我们见一面吧。哦。冰冰，妈来接你啦。好玩，咱得好好放松放松。想吃什么跟妈说。妈，我还想去见一个人。夏冰，陆程一直在找你。夏冰。听好吧。离开了。谢谢。如果有遗憾的话，倒不如勇敢一次。阿姨，我可以见你女儿吗？想应该也不需要觉得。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通知一下，下节体育课改上语文。哎，代表，班课也没通知我这个体委啊。语文老师说的。我又没有收到通知，大家快去操场集合上体育课。哎，别走啊！什么人啊，老公对着干，你们真是冤家一对。是老公的两个脸。我要去搅和他，热这口气。陆程，你居然背叛我，搭上其他女生！你有女朋友都不告诉我，好不好？妹妹好，妹妹再见。哎，夏冰，没事吧？夏冰，我脚好像崴了。哎，你干嘛？没事啊。是作者，他是想表达什么？好你个陆程，不让我上语文课就算了，还把我刻在表弄受伤了。现在开始，你调到夏冰旁边坐，照顾夏冰，直到他好为止。啊。喂，渴了。我去厕所。我要睡觉。那我去。夏冰，你去哪？厕所。以为他现在可是我的拐杖，老师亲自挨你。不知道的还以为小两口在散步呢。笨豆头，为啥？你肯定是换季最近感冒了，他这个发烧还能舒服点。那你也感冒了吗？我怕被你传染，喝点预防一下。2周后，好，自我活动吧，解散。
你怎么下来了？夏冰，你脚好吗？可以正常走路了。刚好有这么嘚瑟，小皮又变严重了。不是还有你吗？我可不想再做你的拐杖。那要不是我男朋友吧？我也可以照顾你，像你妹妹。你就答应嫂子吧，看嫂子给我编的辫子好看吧。姐姐还上课呀！好啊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操控我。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夏冰，你可帮我把黑板擦了。你太过分了，夏冰脾气好你就欺负他是吧？你们少管闲。好了，别吵了，我去擦拭了。夏冰，你老是找夏冰麻烦怎么办呀？谁治得了他呀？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吧。陆城，新来的，把嘴里的东西给我吐了，坐那个位置去。我不好惹呀。完了，他来做夏冰，总不会欺负夏冰吧？陆城同学，你不听课吗？书都没翻，怎么上课？那我们先一起看吧。就是这样。明天还有考试啊，大家不要忘记了。下课吧。我不要熬夜复习了。哇，帮我搞定今天的作业。讨厌，明天要考试，我要复习，真的没有时间帮你。哎，那这样你就可以不用复习了。太过分了吧！来，拿着。你只会挨欺负吗？好啊，夏冰，现在厉害了是吧？放学给我等着。我就这一份复习资料啊，你看我。讨厌放学可能会找夏冰麻烦，我们放学陪他一起走吧。可是夏冰的复习资料怎么办啊？我们帮他重新打印一份吧。好。放学后，夏冰，你的复习资料回来啦！哇，你变得跟新的一样。夏冰，下午什么意思啊？讨厌，到底想干嘛？我不知道，自己能搞定的。哎呀，就是那个陆城。成哥，你怎么转来我们学校的？他谁呀？你别说话了，这之前是陆总老大啊。然后成哥，我们不知道她是你女朋友，猫妈妈下次不会再打我了。哎，不对，我怎么就成你女朋友了？我又不介意。哎呀，谁叫你不介意？你在说我吗？我是在小组里吗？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哎，出门请开闸。请问怎么开闸？夸我一句就行。陆城你好帅。陆城好幼稚啊，也就夏冰才这么宠着他。出去请开。你说陆城知道夏冰喜欢他吗？来，到你了，看我的。夏冰你好强啊！哎，我也要玩。好啊。来，你先。哇塞，真的好强啊！再来，我已经看出你的破绽了。哎，猜到了！你脸怎么红了？该不会是喜欢哥吧？怎么，我不可以喜欢你吗？真的？集合！集合了。哎呀，刚刚集合好丢脸呐！瞧你那不争气的样子，陆城以后会不会躲着我呀？我干嘛要躲你？姐妹们，我回来了。我有话要对小米说，你们回力。你想做夜课放电影对吧？我们都知道啦，饮料、零食都准备好了。算了，看电影有什么说的。 Declared people so much smarter than me. The intelligence is speaking about how many people is name. I don't like it, they can shove it up their ass on the way. 啊？哎，你天下名哦？怎么了？第二天，你可以喜欢我，很多女生也喜欢我。在我喜欢的女生告诉你，真的这么选他？好离谱的表白！你们刚刚在笑什么？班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同学们来吃零食啦！哇，夏冰又买这么多零食，真好，真会献殷勤。不成，给你吃。不用，自己吃。这好高冷。首先表面大方，实则另有心机。我有什么心机啦？向自己喜欢的人表达心意有什么不对吗？学妹，我来交作业了。这么多空着了吗？其实我有问题要问你的。是挺多问题的，先讲来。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？
我先从这几道比较基础的题给你讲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5、6、7、8、2。陆成，你为什么老是不回答我的问题啊？ 3、2、3。你这个可能是难的吧？你们两个还给我叫头贴耳的，做完操给我留在操场站着。对不起啊，难到你了。哎，他俩还在罚站呢，好热啊！你咋还穿这么厚？为什么太阳这么猛？你换一件我这个薄贴合的小光灯防晒衣呗，它用的是原三面料，听写不影响防晒力，冰冰凉的超级舒服，防晒力很强，UPF 2000加呢，不错，颜色也挺好看的。你转过来吧，不然你会太黑的。哇，他俩穿的好精致，给我看看。哇，不错，记得把照片发我哦。夏冰，夏冰，你怎么了？夏冰，出事了！没想到低血糖又犯了，吓死了！都不知道陆程刚刚有多担心你，真的还笑得出来，整天问问陆程，净给人家瞎添乱。我好像确实弄巧成拙了。给你的，以后记得随身带着吃。对不起，我老是给你添麻烦，我不是故意。喜欢我，你会觉得麻烦吗？当然不会啊。对啊，我从来也不会觉得你麻烦，只是我没有你勇敢。哎呦，不行，我没吃糖，那怎么感觉甜甜的呀？我吃，我们没有，给你们，给你们。哇，糖通知一下，下节体育课改上语文。哎，课代表，班课也没通知我这个体委啊。语文老师说的。我又没有收到通知，大家快去操场集合上体育课。哎，你们别走啊！什么人啊，老公对着干，你们真是冤家一对。是老公的男人。我要去搅和他，出了这口气。陆晨，你居然背叛我，搭上其他女生！啊，你有女朋友都不告诉我，好不好？妹妹好，妹妹再见。哎，夏冰，没事吧？夏冰，我脚好像崴了。你干嘛？并不是啊。这作者他是想表达什么？好你的陆程，不让我上语文课就算了，还把我课代表弄受伤了。现在开始，你调到夏冰旁边坐，照顾夏冰，直到他好为止。啊。因为我渴了，我去厕所。我要睡觉。夏冰，你去哪？厕所。以为他现在可是我的拐杖，老师亲自不知道吧？还以为小人口在散步呢。这个和为啥？你肯定是换季不对地感冒了，他这个发烧还能舒服点。那你也感冒了吗？我怕被你传染，快点预防一下。2周后，好，自我活动吧，解散。你怎么下来了？哎，夏冰，你脚好吗？可以正常走路了。哎，刚好就这么嘚瑟，小林又变严重了。不是还有你吗？我可不想再做你的拐杖。那要不是我男朋友吧？我也可以照顾你，当你妹妹。你就答应嫂子吧，看嫂子给我编的辫子好看吗？姐姐喊嫂子呀！好啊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照顾我。姐妹们，听说隔壁班走来了一个帅哥，真的，去看看，走走走。对，我想他也住这边。怎么样，帅吧？确实不错，谈价钱我要把他拿下，帅哥可不好追哦。别小瞧了姐的魅力，我等下会从这里经过，看你怎么征服他。来了，看，同学，你们长得好像一个人，我的心上人。夏冰，他怎么知道我名字？看来是不记得我。哎，快点，就等你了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好土啊，人都被你吓跑了。稳了稳啦，他都知道我名字，肯定直接注意到我了。你还记得王阿姨不？他们现在一家又搬回来了，真的，你又可以见你小程程喽。小程程，王阿姨小孩啊，小时候你2个是青梅竹马，都长大要嫁给人家。听说他现在又高又帅，你该干嘛？都是以前的事了。再说了，我已经有心上人了。快让妈抱抱抱抱。就我们学校找了一个夏冰，跟你的 crush 怎么样啊？放寒假喽，什么时间了？我今天就跟他表白。陆程同学，我有话要对你说。
我也有话要对你说。我喜欢你。对不起，我有喜欢的人了。我小时候跟一个女孩约定好了。别难过了，谁能料到你家有青梅竹马呢？明天我俩上你家陪你啊。放假后，我就是个小丑。夏冰，看开一点。感觉一整个寒假都没心情。王阿姨来了，我的路程了。冰冰，好久不见，这小球生啊，还记得吗？我的天！来就来嘛，还带这么多东西。传说冰冰小时候最喜欢吃海豚和果冻，这不都有啊？小时候你说嫁给我，怎么就忘了？我看到你们就是小冰，他俩还是那么般配。哎，孩子现在不行说，冰冰说他已经有心上人了。哇，是学校新找来的校草帅哥，把他给迷的哟。我的天呀！哎呦，可惜了，这小子还成天挂念着冰冰，老让我带过来见冰冰。话说回来，陆好像就是转到冰冰的学校对吧？两位阿姨，有没有可能夏冰迷上的转学帅哥是您的儿子呢？是吗？哎呦，你看咱俩说不定就想成为亲家了。哎呀，时间走，快跑！第一天就被我知道了。这不是咱们班陆程吗？你们哪个班的？赶快走吧，我告老师。下次要找你。你们。小林子手法不错嘛。春莲，你们男生为什么不跟陆程玩呀？他不怎么跟人说话，太孤僻了。你主动找他试试，说不定他比较慢热而已。哦，陆程 ，Hello。这个学期最后一次换座位，大家就自由选择吧。我可以坐你同桌吗？你们两个为了男人抛弃我，那你什么情况不和我做和陆程做？我就觉得他需要我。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算了，你们也不懂。陆程，你那支笔断水太严重了，别买支新的。谢谢。你生病了吗？没有，就是脸上长痘，我觉得太丑了。哇塞，画的好好啊！可以呀。好啦，明天我。这小子吧，真是喜欢上你了。哎呀，你这样说我更有格局了。脸上的痘痘好烦呀。坠入爱河第一步，从在一起就开始。平时都听些什么呀？这么 emo 的，我给你推荐一个好听的。陆程，出来，有事找你。我单纯，听我的。我的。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看你这一母校，又在磕他俩呢。哎，让我看呐，这两次半子就是单纯的喜欢一起学习，不可能的啦。谁说学霸就不可能了？要相信我这个科学家的眼光。什么课？英语课呀。Good morning, everyone。谁的书落讲台上啦？名字也没写。哦，老师，我的。你的书？那为什么会夹着夏冰的照片？老师，那可能是我的书，桌子上不是有这本书吗？这张看来拿回去吧。哎，你夏冰你要了吗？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放假你们有什么打算呀？肯定是疯狂苦剧啊！大兵，你跟张说想要当闺蜜，随口一说你还惦记上了。这东西苦死了，真搞不懂。哎呦，班长对你这偏爱，好想跟你更哎，打住！他对我好，单纯是因为我们从小就认识嘛。你怎么知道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又不是不知道他对我的好，但是吧，我见过很多女生看他全部拒绝了。什么？你看，他整天跟学妹在一块，什么都一起。夏冰，你这是怂，找这么离谱的借口，你就说他们笑不笑吧？不成，体育课陪我一起整理试卷。你找别人吧，我要打车。你是副班，你是班长，老师叫我们互相配合的。不成人呢？对啊，平时体育课不都在打球吗？不然我还给他买卷。算了，我们教室写作业吧。
哎呀，这个腿都累了。我说球了，怎么看不到你人呢？那报答你的咖啡。谢了。我帮你开。我也不喜欢喝咖啡，太苦了。哎，反正无绿茶好喝。偏要喝。夏冰这是吃错了吗？小冰，没必要买这么多咖啡吧？没事，我请你们喝。哎呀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你今天都喝多少了？要你管，你怎么在这？上体育课。你的破班在教室可甜蜜了，我都要磕你们。夏冰，你误会了，当然体育课是在帮我整理试卷，你别这么说他。都全部喝咖啡了，你不知道吗？我请你喝奶茶吧，感谢你帮我们。讨厌，我不是在帮你，我是进班长的责任。我有喜欢的人了，我不想被误会。舒服了，感觉有瓜吃。嗨，我们哪有什么会这样的误会啊？夏冰已经误会了。开课。看起来有事，先走了。喜欢我干嘛不早说？我还以为你喜欢男的呢。走，我马上你就来我家吃饭。哎，我先走了啊！是电影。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不成，还得是你啊！咱们班又赢了。没有，我的助攻也很重要，好不好？哎，结束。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哼，活该。你说什么呢？怎么还护着个被爸妈抛弃的人呢？你吵什么呢？准备上课。夏冰，昨天的事你不要放心上。不用了，没事。哎，以后遇到麻烦就找我啊。哇，后面的微整不就是什么了？李伟是不是少了个人呢？啊？报告，夏冰逃课。啊，老师他不舒服请假，我忘记跟你说了。行，你带大家跑一下吧。好，向右转，跑步走。你没事吧？我忘记跟你请假了，我有点不舒服。那赶紧去。不用，就是吃坏肚子，我忍一下就好了。那我去给你买药，等我啊。肯定就是他。你说了我还记得不对？我没有，给我翻一下你说话就知道了。你干嘛？有证据吗？就诬赖人。体育课就他不在，还不明显吗？班里就他最穷，你不用猜都知道是他啦。闭嘴，不是他，体育课我和他在一起的。哎，讲完就有一条耳机，是你的吧？冤枉人了吧？哼，你不用道歉的吗？快吃点药吧。谢谢你，因为越看怎么越上头，要拿他们写完了。放学后，又在看着你打抓，现在这个。组长。哎，看那边，你说他还算数吗？跑哪去了？以后遇到麻烦就找我啊。哎，在那边。算了。以后我送你回家，走。你先打球吧，我等你。可是我每天都会打球。那我每天都等你。啊！救命！我又可以继续写了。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新学期我要做一个像班长静怡一样又高冷、学习又好的人。哎，冰冰，想死你了啊！救命！怎么一见到他就忍不住想笑啊？我暑假的时候哪见他那么撩啊？我也是，我一分真的，我哭死，太甜了。那个李杰，他手上有个大的皮筋呢。不会用眼皮帽哦。杰哥，隔壁班又在挑衅咱们班，第一天就想吃我拳头是吧？但是谁能驾驭得了他呀？那么皮，不准去！听到没有？喂，杰哥。最近好生气，怎么可能实力的绝对班长第一？他呀，不太可能吧？虽然我感觉也不是不行。体育课。好，解散，大家做活动吧。挺热了，不想上体育课。哎，怎么？那不是班长的李杰？我的天哪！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也是又进了，你把书捡回来。哎，快滚！李姐，以后就认真小心了。
冰姐，请你吃早餐。别来烦我。不喜欢吃包子吗？我这还有这个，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所以我都买了。哦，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小奶狗的转眼有点好磕。今天收上来的作业，老规矩啊，没交的给我上后门去。都收齐了，老师。我帮你写了。冰姐，我发现你数学偏科严重，这是我的独家笔记，你可以。你觉得我是缺你的笔记吗？我不想学。哎，你先看我整理的，真的有用。要跟着我干嘛？懂了吗？懂。冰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就想利用我吗？谢谢你。哎，不是这样的。你小明跟陆晨在一起了，是真的吗？听谁说的？都传开了，还说他们都牵手了。小明在不在？出来。这不是那个人是出了名的学长，叫什么来着？哦，柯夏言。我怎么是出来？欺负女生算什么男人？对，他是我亲哥。笑死！哎，你突然变得这么大胆？我过来是想见识一下我妹夫的，都传我耳朵里了。哦，不是哥，都是误会。啊，这位就是。小子不错，会保护你。冰姐。啊，你还不愿意是吧？不是，我还以为你昨天生气了。哎，没办法，我们跟你太熟了，你再叫我冰姐，烦死了。好的，冰姐。我错了，是吧？我怎么是你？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陆晨肯定又惹事了。陆晨，你又去打架，你是保证过不会有事的吗？你俩也太勇了吧，找他干嘛？上班先惹我的。我对你很失望。准备上课了啊！老师，陆晨要打架。不成，滚到门外站着，放学给我留下。哇，那班长彻底惹到他了，成绩不要啊！喂，去前台等我。出事了！陆晨让班长去前台等着。什么？你想干嘛？感觉班长会有危险。走。文林，跟我们走。哎，干嘛呀？你们要干嘛呀？当然我不把什么东西教你了。来了。奶奶那群男的在厕所亲了你的手掌，我实在忍不了了呢。这还是我认识陆晨吗？好了，小豆豆，我就不担心你嘛，老是受伤。那你们怎么样？要特别注知道吗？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哎，听说有个老师回去生宝宝了，新来了一位代课老师，真的啊，希望来一个漂亮温柔一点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新来的语文老师，我们班接下来的语文课将由我来上，希望能跟大家一起共同进步。体育课。快把课请排好。语文老师，打扰一下，我想找一下语文课代表。你是？哦，我是新来的语文老师，多多指教。这些提前到，也是要开花了。言不得志的哀题。好，今天的作业就是把数学的古书背下来。哎，体育老师你在干嘛？刚好路过，看一下他们有没有认真上课。你好。因为我没有什么好看的，你们就是来看语文老师的。好，下课吧。张老师，你的钥匙好像掉了。幸好及时捡到，不然就麻烦了。小问题，我经常丢，所以在家门口藏了备用钥匙的。好，冒昧问一下，你是一个人住吗？哦，对，我单身。那不行，万一藏门口的钥匙被不怀好意的人捡到，你一个小女生在家很危险的。你老是丢钥匙，干脆换个指纹锁吧，我觉得很适合你。对，你很适合我。啊，不是，我说这个锁确实很适合我，不错。我还有课，我先走了。好，再见。已经很久没人把我当女生看待了。恋爱脑啊！1周后。
快把背景拍好。哇，这里好美啊！是吗？谢谢，好久没有这么打扮了。这么彪悍还学人家打扮？果然。原形毕露了吧？没礼貌，谁教你这么没礼貌的？我出糗了，说话出现。跟夏老师道歉，对不起。夏老师虽然教体育，但别忘了她也是个女生。你们安分点的话，夏老师至于彪悍吗？这还有看到人欺负夏老师，以后体育课都改上语文。你问一下语文课代表了。我不是很找语文课代表的，就刚好路过看一下他们有没有认真上课。好随性的借口啊！刚好路过，看一下他们有没有认真上课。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嘉宾好没来了，这么慢，走吧走吧。不好意思。中了人就跑，哪个班的？ 6班的入场。算了，走吧，比赛要开始了。你们怎么才来呀？100米都比完了。没错，咱们班第几名啊？第2，第1名是6班的，不能入城吧？入城？这是刚刚撞你的那个男生。哦。同学，终于找到你了，给你哈。刚才实在抱歉，我赶着要参加比赛，所以。哦，没事没事，我差点让为你拿第1了呢，谢谢。夏冰，去厕所吗？哦，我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哦。我也去，等等我。我们走这边吧，干嘛绕远路啊？哎呀，走嘛！你在找人吗？哦，没有没有。同学，好巧。是啊。对了，上次忘记问你名字了。我叫夏冰，夏天的夏，冰淇淋的冰。冰淇淋的冰，它就是让人上厕所的原因。你在1班对吧？下次换我来找你。心情好，跑步之前我们先欢迎一下咱们学校的田径达人。哎，夏冰，这不是谁吗？他主动提出要给咱们班的同学分享一些跑步心得，开始吧。大家好，我叫陆成，我是从今年夏天开始喜欢上跑步的，也是从今年夏天开始就喜欢上了冰淇淋。我跑得快的诀窍就是想象我最喜欢的冰淇淋在终点等我，它给了我动力，让我越跑越快。你有点听不懂呀！夏天冰淇淋，你还听不出来吗？夏冰，我跑得比较快，当然是我来追你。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抱歉抱歉。哎，你也喜欢辩论呀？这边看过来，好消息，年级第1入场，转来什么班？起来有点多了。说2句。我报告。夏冰，你又迟到。嗨，这么巧？你们迟？入场，你坐那个位置吧。对了，校级辩论赛要开始了，谁有兴趣？还有谁？我们。好，那你们4个准备一下吧。哇，这次辩题好难啊！你行不行啊？这是我的想法。不愧是年级第1，这点真不错。差点意思，我觉得。有你们俩我就放心了。先来做4遍。我进攻最强，我来做3遍。太好了，最难的给你2条走了，我们开始准备吧。各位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辩论界。好，辩论开始。我是正方1辩，我们的观点是：我方认为，接下来是自由辩论时间。我们对方辩友，您对不对？我方3辩，刚才已经。我方认为您。所有的信息。点的话，我也是认为非常。我认为您方的观点非常的。对，好强啊！我也反赢吧。好，这是一场酣畅淋漓的辩论赛，双方的选手都也不是很难嘛。关于这个结果，我们将会在2分不小的笑起来多好看。哎呀，同学们，宣布一个好消息，咱们班辩论赛拿了第1名，大家鼓掌。特别表扬夏冰跟陆成拿了最佳辩手，来上来领奖。你俩靠近一点，还要拍照呢。不赖吗？你也不赖。你俩好配呀！我们高挑 CP 啊！这里那些隐藏的反差 CP。不是咱们班入城吗？你们哪个班的？赶快走吧，我告老师。下次要找你。你们。小林子手法不错嘛。秋莲，你们男生为什么不跟陆成玩呀？他不怎么跟人说话，太孤僻了。你主动找他试试，说不定他比较慢热而已。哦。陆成 ，Hello。
这个学期最后一次换座位，大家就自由选择吧。我可以坐你同桌吗？你们两个为了男人抛弃我，夏明，你什么情况？不和我坐和陆程坐？我就觉得他需要我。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算了，你们也不懂。陆程，你那支笔断水太严重了，我给你买支新的。谢谢啊。你生病了吗？没有，就是脸上长痘，我觉得太丑了。哇塞，画的好好啊！可以呀、好啦，明天我这小子八成是喜欢上你了。哎呀，你这样说我更有伯父了。脸上的痘痘好烦呀！坠入爱河第一步，从在一起先开始。你平时没听见什么呀？那么 emo 的，我给你推荐一个好听的。日常，过来，有事找你。来，我的，给我加，给我。